据每日经济新闻消息，不久前，俄罗斯总统普京在结束对哈萨克斯坦的访问之后，召开了记者会，针对俄乌冲突，普京指出，俄罗斯不会允许乌克兰拥有核武器，一旦乌方获取核武器，俄罗斯将采用一切可行的打击手段。普京再次强调，俄罗斯能够运用针术导弹打击乌克兰的决策中心。就特别军事行动而言，普京表示，俄罗斯武装力量总参谋部与俄国防部正在考虑将无人机部队设置为单独兵种。另据报道，白宫发言人在向美国新闻周刊发表评论时宣称，我们没有向乌克兰提供核武器的计划。俄罗斯外交部副部长里亚布科夫在接受俄媒采访时称，俄罗斯最新型的中程高超音速导弹针术于乌克兰军事目标上的试射，这一行为有着多重意义。一方面，它表明了在乌克兰危机的大背景下，若美国和北约升级局势，俄罗斯可能会采取的回应形式。另一方面，这一行为也体现出俄罗斯针对美国在全球各地部署陆基中程和短程导弹时，其潜在的回应形势。在美国拜登政府任期即将结束之时，加紧对乌克兰进行军事援助，且欧洲多个国家在北约的号召下竞相扩军备战之际，俄罗斯与白俄罗斯的领导人于日前签署了在联盟国家框架下的安全保障条约。在该条约中，最引人瞩目的内容之一便是双方明确将在白俄罗斯境内部署中程弹道导弹，其中就包括因近期成功打击乌克兰境内重要目标而备受瞩目的俄罗斯新型针术中程高超音速弹道导弹。特朗普于其个人账号发表文章，呼吁俄乌双方尽快停火并开启和谈，还称中国能够在这件事上提供帮助。特朗普表示，由于乌克兰问题以及糟糕的经济状况，俄罗斯处于疲弱状态。泽连斯基和乌克兰方面也期望达成协议，从而终止这场疯狂的冲突。他着重指出，应当立即停火并着手谈判。太多生命被无意义的消耗，太多家庭被破坏。我十分了解普京，现在是他采取行动的时候了。特朗普最后写道，中国能够提供帮助，世界正在等待。随着特朗普即将执政，俄乌走上谈判桌只是早晚的事。然而，越是临近谈判这一关键节点，普京就越发谨慎。普京对俄乌冲突的定位意义非凡，在他看来，俄罗斯的国家前景很大程度上取决于前线的局势，这将左右俄罗斯未来数年甚至数十年的命运，所以他承担不起失败的风险。近期，特朗普前往巴黎，与马克龙和泽连斯基进行了三方会面。据特朗普所述，泽连斯基期望达成协议并呼吁停火，还提及中国能够提供助力。当前，泽连斯基的态度有了较大转变，虽然表面上似乎对拜登亦步亦趋，但众人皆知，即将执政的特朗普才掌握着决定权。在与俄公民社会和人权发展委员会成员举行视频会议期间，普京指出，俄罗斯并非是在升级核学说，而是在对其进行改进。大体而言，当前俄罗斯需要改进的并非核学说，而是针术导弹系统。普京强调，若仔细加以分析，就会发现，拥有足够数量的针术这种现代武器系统后，几乎就不需要使用核武器了，并且他还表示，俄罗斯在各个方面都展现出了相当的谨慎与克制。不过，在必要的情况下，无论是从国家层面还是俄罗斯公民层面出发，我们都会展现出必要的意愿。波兰总理图斯克于波兰政府会议宣称，俄乌冲突的和平谈判或许会在今冬开启。图斯克在会议上表明，波兰将于2025年1月1日接任欧盟轮值主席国。在此情况下，波兰将积极投身于任何与俄乌冲突有关的谈判。他还指出，虽然当前仍有诸多疑问，但和谈的可能性正逐步增大，且有可能在这个冬天成为事实。图斯克着重强调，推动乌克兰实现和平是波兰与欧盟的共同目标。